今天上班的时候，我的同事焦爷接电话，一个劲在那咳嗽，经理看了来脸色就像天上的乌云，狂风豪雨，喝得焦爷都不敢说话了。你是否有过种遭遇？咳嗽治不好，已经严重影响了自己的生活和工作。今天小编给你支支招，让你咳嗽无忧。秋冬季节，天气变化大，人体受凉后会感冒，感冒很多会伴随咳嗽，畏寒怕冷、头痛、身痛、鼻塞流清涕、口不渴等，一般的都是寒咳的症状。平时我们咳嗽都会用炖雪梨喝，雪梨中含苹果酸、维生素、胡萝卜素等，能生津润燥，具有祛痰止咳的功效。搭配温中散寒的花椒熬制饮用，对治疗风寒咳嗽效果明显。冰糖花椒雪梨一材料：冰糖、花椒、雪梨。二做法一：雪梨去皮后在1/3出卸开，将雪梨心去掉后洗净备用。二、花椒洗净后放进雪梨中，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将雪梨拼接好。三、取锅，用碗装好雪梨，放进锅内，加入适量的水，在锅内大火蒸开。四、换成小火熬制半小时即可出锅。